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一个专门分享未来趋势与最新科技的频道。今天我想来分享一则近日由英国经济学人所发表的一则报道。报道内容以台湾经济繁荣中隐藏的风险为标题。为什么会让台湾央行马上出来发表声明驳斥？首先我们先来看看经济学人说了什么。2025年11月14日，经济学人发了一篇报道，核心论点就是新台币被严重低估了 55%。 他们的依据是什么？就是这个大麦克指数。什么是大麦克指数？简单说，就是比较同一个大麦克汉堡在不同国家的价格，来判断该国货币是被高估还是低估。理论基础叫做购买力评价，意思是同样的商品在不同国家应该卖一样的价格，换算成同一种货币后，经济学人表示，台湾的出口实力令人称羡，是全球尖端晶片制造的中心。然而台湾央行还一直保持让新台币被低估，借此提升制造业出口商的竞争力。根据经 GDP 调整的大麦克指数，新台币对美元被低估了 55%， 是全球低估程度之最。他们把这个现象命名为台湾病。而台湾央行长期压低汇率，导致了台湾病三大症状：一、国民购买力下降。汇率变动会透过进口成本，间接影响日常消费品物价和薪资实际购买力。能源价格、油、天然气等会较直接影响生活成本。二、房价上涨。进口原物料和建材价格因台币贬值而上涨，推升建筑成本，导致房价压力增加。再配合台湾长期的低利政策吸引投资性质的资金流入，更是推升房价的主要原因。三、金融风险的积累。数据显示，2025年10月单月的贸易顺差就高达226亿美元，经常账顺差相当于 GDP 的 16%。 这样的贸易顺差可能导致美国鹰派再次抬头，且台美贸易关税尚未达成协议，有可能迫使台币升值，届时台币升值过快，甚至可能引发金融保险业的崩盘，但这些风险都是可以管控的。再来我们看看台湾央行发了哪些声明。一、汇率受多重因素影响，主要由外汇市场供需决定，不是单一商品能判断的。二、经济学人早在2003年就表示，大麦克指数并不适合用来判断汇率是否过高或过低。2006年更指出，大麦克指数常被外界误用，若用其他单一商品评估，也会得到完全不同的结果。例如野村证券2016年根据 iPhone 售价计算的 iPhone 指数，当时显示美元反而是最被低估的货币。以最新 iPhone 价格换算，新台币对美元反而是高估 17.1%， 与大麦克指数所称的新台币低估 55% 完全相反。三、PPP 购买力评价不再适合作为衡量汇率的指标。目前外汇市场的主要力量是金融交易，而非商品贸易。以台湾为例，2024年外资及本国资金的进出金额是商品贸易的 19.3 倍。在这样的市场结构下，以商品栏计算的 PPP 已难以反映均衡汇率，更不可能用单一商品代表。四、报道中提到的新台币低估造成经济负面影响的说法，央行认为并不成立。过去类似的批评，央行也都在新闻稿与记者会资料中回应过。五、即使台湾今年对美国贸易顺差持续扩大，美国财政部也未要求新台币升值。以上5点台湾央行对经济学人这篇报道所做的回应。接下来我们用这张图卡来更清楚地了解汇率的影响层面。左边部分是对货币贬值有利的部分，右边部分是对货币贬值不利的部分。从图卡中可以看出，在一个依赖进口食品、燃料和商品的经济体中，低汇率使得购买力从普通家庭转移到了出口商手中，货币贬值相当于对一般消费者的隐性课税。然而汇率本身就是一把双面刃，如果让新台币升值，金融保险业的美元资产会大幅缩水，可能引发金融海啸。如果继续压抑汇率，房价、物价会持续涨，导致普通消费者无法充分分享到经济成长的成果。自1998年以来，私人消费占 GDP 的比重下降了20个百分点。这项旨在帮助台湾致富的政策，如今却损害了一般台湾民众的利益。接下来我们来说说什么是台湾病，跟荷兰病又有什么不同。首先我们先理解什么是荷兰病，这个名词确实来自荷兰。
并且是《经济学人》《The Economist》杂志在1977年首次提出的。历史背景源于1959年，荷兰在北海的格罗宁根发现了当时世界上最大的天然气田。隔年1960年开始大量开采和出口天然气。正逢1970年代的石油危机，天然气价格水涨船高，荷兰赚取了巨额的财富。正在繁荣的天然资源部门如石油开采利润极高，能提供更高的薪资，劳工纷纷从制造业、农业转往高薪的资源部门，导致劳动力的转移。国内外的资本也同样涌入资源部门，也就排挤了其他产业能获得的资金。这些巨额的天然气收入导致荷兰的货币变得非常强势，强势的荷兰盾使得荷兰传统的制造业如飞利浦等和农产品出口变得极为昂贵，在国际市场上完全失去了竞争力。国内的薪资和物价也因为天然气产业的带动而全面上涨。尽管荷兰因为天然气而致富，但其制造业却急速衰退，国内的失业率反而大幅上升，经济陷入了困境。经济学人杂志便以荷兰病来形容这种因为依赖单一天然资源出口导致货币升值，最终反而扼杀了本国制造业发展的经济现象。聪明的各位应该看出荷兰病与台湾现况是否有些相似。台湾虽然没有天然资源，但半导体与电子零组件占台湾出口 41.8%。半导体产业的高薪也导致了人才转移，半导体产业平均年薪增长 5.8%， 传统制造业仅 1.9%， 服务业 2.1%， 人才与薪资差距扩大。台湾病跟荷兰病两者最大的不同就是在汇率。台湾为了避免荷兰病因货币升值导致出口衰退，但高科技产业集聚人力与资本，加剧其他产业如软体、传统制造及服务业的发展困境。台湾经济结构已经从过去的工业化出口转向高科技制造、高附加价值，人均 GDP 超过日韩，经济实力强大，他们完全可以承受新台币升值的影响。新台币升值 20% 可能会让台积电营业利润率下降约8个百分点，但即便如此，台积电的利润仍比 Alphabet 或苹果更丰厚。台湾的半导体出口就像荷兰的天然气，央行害怕新台币升值会冲击出口业，也就是害怕荷兰病，所以长期干预外汇市场，刻意压低汇率。结果呢，台湾没得到荷兰病，却得了避免荷兰病的并发症，这就是经济学人所谓的台湾病。当一个小型开放经济体在单一产业取得压倒性成功时，会面临多么复杂的两难困境。选择放手升值可能导致金融危机、出口衰退，选择继续压抑可能导致房价物价高涨，引发民怨，并被冠上汇率操纵国。最后，经济学人也呼吁台湾必须调整过时的经济模式，央行应逐步放松对货币的控制，转型过程必然充满政治和金融风险。依赖台湾出口补贴维持生存的制造商将不得不缩减规模或关闭工厂，台币升值过快甚至可能引发人寿保险业的崩盘，但这些风险都是可以管控的。也建议台湾央行要像新加坡一样，为货币制定一条长期发展路径。中国近几十年来也实现了人民币的温和升值，如此一来，一般台湾民众最终将能更享受到出口奇迹所带来的经济成果。不晓得各位观众认同哪一方的说法，欢迎在底下留言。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请千万不要忘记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这样你才不会错过任何关于未来趋势的最新消息。那我们下支影片见。